明代宗室请名制度包括王府带奏、宗人府审核、礼臣拟名、皇帝赐名四个步骤。宗室成员年满五岁，需通过亲王府署官场使代其奏请，经宗人府审核合格后，由礼部官员按照派予取名，最后以皇帝名义赐名。请名成功后，再依次请封、请官、请禄，可以得到相应的政治经济待遇。请名制度作为明代宗藩制度的重要一环，基本与明王朝相始终。一、王府带奏。明代的宗藩制度是本着宗法原则，按亲王、郡王、镇国将军、辅国将军、奉国将军、镇国中尉、辅国中尉、奉国中尉等爵位顺序层层分封。对于郡王以下各级宗室成员而言，其所属的亲王府在任亲王是其宗子，宗室成员的请名、请封等事宜需经郡王府上报亲王府，再由亲王府的属官场使代替亲王向朝廷奏请。王府既有代奏之权，加之宗人众多，让某些亲王、郡王、场使看到了财路，借机大肆勒索。有的王府甚至明码标价，每次宗人请名、请封都要先去贿赂常使，请他代为起奏亲王，还要忍受王府属官甚至差役的索要。有的宗人虽然家境尚好，但亲王瑕疵不为奏请，故意刁难。明中后期以来，官场贪风日炽，因王府的勒索欺瞒，宗人不能按时请名的现象时有发生。嘉靖年间，但凡有袭川郡王朱俊伯者，凡请名封昆禄者，必所重贿，导致大批宗人不能按时得到名封昆禄。明世宗大怒，下旨革除其管理府事之职权。伴随着宗室升耻日繁，贫富分化愈加严重。有些宗人，名虽宗室，苦甚穷民，名为天皇贵胄，实则终生也无力请名。如万历年间进凡西河王府有宗人名曰小八老，周凡甚至有宗人至年六七十由称乳名中其身。这批底层宗室成员由于无力请名，也就无法获得相应的政治经济待遇，他们心怀怨气，便把不满情绪施加到比他们地位还低的底层民众身上。二、宗人府审核。正常情况下，每季度的第二个月份，亲王府常使应将需要请名的宗人名册奏报长皇九族之属籍的宗人府，后改为礼部等候审核。明初由于宗之不凡，宗人请名的审核过程相对简便，到了明中期情况发生重大变化。明代凡进慎言，既绝其仕宦，并不习四民业，故之一成不任之以事，而后之以禄。面对丰厚的宗禄，多生子嗣变成了许多宗人发家的捷径。他们往往善婚滥妾，甚至以私生子冒充庶子，以明灵义子冒充亲子。到成化年间，这种情况越来越严重，朝廷对待请名的审核也越来越严格。后朝廷下令，凡是私生子君不得请名、请封。明中期，天下承平既久，宗室人口快速繁衍，天皇之派无穷，国富之人有限，朝廷宗禄负担日重。为此，明孝宗对各级宗室成员的妾应数量进行明确限制，但很多宗人对此置若罔闻，依旧滥纳妾应。正德、嘉靖之际，朝廷审核代请名者时又加一条限制，凡是生母来历不详者一律不准，凡是非良家女所生不分以为请名受封选。婚嘉靖后期，宗室人口已逾
万，以有限之赋税，供无穷之宗室，即使连年大忍，政府不亏，有且不给。明世宗时，又出台限制纳妾年龄的政策，以图控制宗室人口增长率。以郡王为例，年满25岁而嫡配无出，经奏准才准选两名妾；年满30岁还未有子者，才可以选4名妾。不过，宗室成员善婚滥妾现象仍未得到有效控制。万历初年，晋凡、明凡有宗人被发现善婚生子，上报朝廷后，明神宗决定此类情况只许请名，不许请封，并对当事人处以罚俸1年。尽管如此，在请名这一关上还是通过了。后来，此类事件还是不断发生。在审核过程中，面临的最大困扰莫过于申报者太多。景泰年问晋凡庆城郡王朱忠义，立王妃妾可20人，44子，163孙，500有10曾孙，因子孙过多，连庆城王府都弄不清本府宗支的确切人数。山西巡抚杨成恐其中有收养异性之弊，经过礼部查勘，朱忠义的子女据王妃夫人并宫人侍女所生，别无为爱。尽管如此，庆城郡王府每年支付的禄米多达10万石以上，也足以令朝廷震惊。到隆庆、万历之际，宗室繁衍可谓极矣。三、李陈拟明在完成审核后，对符合条件的宗人，朝廷会指派礼部移至司官制名以次，所取名均为双字，且依照派语及字辈拟定，用以区别宗人世次。当年明太祖为了维护家族秩序，避免子孙重名，借鉴宋代的做法，为皇族各房分别拟定派语20字。按照设想，子孙出生，宗人府依世次立双名，以上一字为句，其下一字则取五行偏旁者，以火、土、金、水、木为序，为晋江王不居。明思宗即为燕府第十世，其玉会有简，属由字辈木旁。这种拟名方法可以清楚地区分宗室成员的支属和世次。不过，这一系列派语中也存在个别瑕疵，如肃府第14字当与鲁府第4字相同，且末字均从水旁，势必造成后辈人与前人大批重名。对李陈而言，拟名是一项极其复杂的工作，虽然派语可在一定程度上降低重名率，但有的反腐人口规模极大。嘉靖八年1529，晋凡男性宗人当有近1000人，在世几代的人数也不会少于数百人。然而汉字数量毕竟有限，想从中找出几百个同一偏旁的字难度很大，因此明中期以后出生之宗人所拟名多较为冷僻，有的甚至是生造字，看来极其怪异。四、皇帝赐名李陈在为审核通过的宗人拟好双字名后，需要以皇帝名义颁赐并载入玉牒，整个请名过程才算正式完成。每次皇帝赐名几乎都是大批量的，如弘治18年15052月丙寅，明孝宗一次便给秦、晋、周、楚等13个反腐104人赐名。皇帝赐名这一步骤看似走过场，体现的却是皇帝作为整个皇族大宗的无上权威。正德年间，宁王朱宸濠图谋篡位，世子外不请名，带有意志意欲自赐名，立嗣立国也，故王府终止以行序，曰某哥。朱宸濠的不臣之心由此昭然若揭，他企图以庶宗谋夺大宗皇权，其中也包括皇帝的赐名权。后来朱宸濠扶朱明凡大宗爵封，其他各支宗人被划归楚凡代管。朱元璋诸子凡王，朱元璋诸子凡王。